大家好，我是云飞。早在去年，小米给我寄了一台全新的大路灯 Pro。之前我对这种产品的认知主要是承包一大佬的视频，当时他说一代很适合拍摄开箱。这次咱们也可以来看看这个 Pro 版本怎么样，用起来如何。我没有把它作为拍摄的灯光，而是正儿八经的学习工作灯。实际的体验我感受下来还真的是挺不错的。那么这就一起来看看我是如何使用它吧。那么还是点亮收藏，咱们先回到去年的10月份，来看看这么大的一个灯是怎么装起来的。那么咱们开始。来，小米寄给了我这个大路灯的下一个版本，我们来看看它到底怎么样。然后听承包一个大佬说，它的这个光是非常均匀的啊。来看看它到底是个怎么回事啊？我也如果真是那么好的话，我也把它用来作为拍摄的一个光源啊。它整个重量是非常重的。哇，还是 Pro， 米家立式学习灯 Pro。然后见证一下它的开箱。哇，你看看，给大家看一下，这一整排的一个灯珠，这得多少钱？这样。这么高吗？零线，这是一个螺丝，这应该是一个大底座。我操，好重啊！好，现在我来打开。哇，有点太亮了。从去年的10月到今年的4月，我用的时间还真挺多的，差不多是79407分钟，也就是1323个小时。这个时间真的是很长的啊！我想应该是可以给大家来出一份体验报告了。首先是它整体的操控，它可以直接使用旋钮控制亮度、控制开关，进入专注模式。然后就是这块屏幕，它可以控制灯光的开关、亮度、光源调整、自适应亮度、入座感应，而且整个操控响应是非常快的。那么在手机上，除了以上的基本功能，还有很多别的设置。好，现在我们来看一下 APP 上面的，这是我们的米家立式学习灯 Pro。那像这种开启、关闭、调整亮度，这些都非常的直观，而且刚才大家演示也看到了。那么它这边还有一个延时关闭，它这里延时可以调整它的一个延时时间。然后这下面就还有一个定时，比如说定时开关、定时开关设备、日出日落开关这些都可以。然后在下面我们可以看到这里还有一个用灯的时间，你看今日亮灯次数是10次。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这里就是我这一周的用灯的一个时间，然后这是月的15000多分钟，然后这是年的79000多分钟。然后在这边还可以设置一些智能的联动，这边是它的设置里面它可以控制它的通电的一个状态，就是断电之后的通电状态是记忆还是开启还是关闭。然后开关渐变的时长，现在是1秒钟，我们可以设置成2秒，大家可以感受一下。
那把它关闭，然后我们再点击开启，它应该有2秒钟的一个延时。开启，对，它就是这种渐亮的一个状态。OK， 就是开关渐亮，还有开关渐灭。然后童锁开启之后，它是只有开关键生效，然后遥控器，然后专注模式，然后入座感应。现在这个时候入座感应是没有开的，我们开启之后，我们可以看到无人判断时间，它是多少分钟，最短是1分钟，然后感应距离、中远近这些都可以设置。好，其他的倒是没什么啦。就是一个自动调光，然后屏幕设置，屏幕的一个亮度也可以自己操控，然后也可以开启这个什么自动熄屏。然后我这边是设置了它的一个自动化，这边的一个智能场景啊。对于它的就是我们单击这个小米的无线开关，它会开启我们的工作挂灯和开启我们的米家立式学习灯 Pro， 就设置了这一个。那么它的功能我们都了解了，我们来看看实际用起来怎么样。首先是它这个灯板啊，对比之前的上一代的大路灯是长了很多，上一代是60厘米，而 Pro 版本是1.05米，这个长度就可以给更大面积的光，也可以带来更均匀的光。不过这是灯头的结构，我们是看到了啊，是不可以旋转的，这对于上一代来说少了一些形态上面的优势。在安装放置的时候，其实就比较挑位置了。这个形态是比较适合在桌面的左右两侧，且桌腿中间得有空间。像一些中间没有空位的这个桌子就只能放中间了。然后它的高度是2米，有666颗灯珠，整体的双光源亮度实测最大功率是177瓦，上光源最大是147瓦，下光源最大是41瓦。我正常使用的状态下，也就是50%左右的上光源亮度，它是79瓦。而我们会选择这样的大路灯，一个是因为它可以直接照天花板，另一个就是因为它的照度均匀度。之前我们测试台灯的时候就测量过小台灯的照度均匀度，之前它们能够接近1.5就已经很了不起了。我们通过实测可以看看它是个啥水平。照度均匀度翻译一下就是我们在桌面上阅读或者工作时候光线是否是均匀的。照度均匀度差，它就是光线不稳定，很容易让你感觉不舒服、疲劳，长时间下来还有可能损害视力。而好的照度均匀度能够让我们更健康、更舒适的生活和工作。我们可以看到，用了这大半年下来，它的中心照度最高是1750。我们测试的桌子是74厘米高，可能和官方的高度它不太一样，但结果和标称的1800相差不大，这还是非常不错的。不公平的来说，基本上是可以吊打之前测的这些小灯，都是超级接近1啊，这就代表着它的照度均匀度是非常好的，基本上就不会出现亮度不均匀的情况。而它的色温实际测试是3780K， 显色指数是97.8%，都符合官方的色温4000K， 显色指数98%的一个描述。在参数方面就确实不需要操心，真的就挺好的。那么接下来就是我实际使用的一个方面了。一开始我确实想直接作为开箱的光源来使用，但一个是色温太暖，另一个是我拍摄的内容有挺多都是带屏幕的，所以这样的一个顶光源还是太容易造成困扰，所以用了一段时间我就放弃了这样的一套搭配。而我其实一直是被室内的工作灯光所困扰，之前我就用摄影灯来作为一个光源，后面有了小伙伴又用回了普通的白炽灯，而因为这个白炽灯的亮度太低，电脑的屏幕的光源又太亮，这就又导致长时间看屏幕再看别的地方会觉得别的地方都太暗了。其实这就是亮度的不均匀所造成的，我相信应该有蛮多人都会有这种体验，就真的挺难受的。之前我还特意买了巨大的 LED 灯，也无济于事。特别是我偶尔还会在里面拍摄，所以之前的这些白炽灯的显示指数就真的不行。而恰好这个时候小米把这个给我送过来了，而且还不适合在我的外面当那个摄影灯，所以就拉进来里面，实实在在的当一个学习工作灯。那么我们实际体验下来感觉如何呢？首先我的桌子是这种桌腿的，所以没办法直接插进来，只能放在旁边，也得亏有一个架子在这边，也没有啥违和。而实际用起来，我要说这太香了，它的照度绝对是够的。对
对于我的这个电脑屏幕来说，我日常使用的时候只需要开个上光源45%左右，漫反射就足够把我们俩的工位都给照亮了。我们可以来看一下家用照明灯和这个灯的一个区别。这是我们的 LED， 而这是我们的立式学习灯 Pro。讲真的，这个真的差别太大了，但实际用起来不仅仅是亮度，还有这个漫反射。上面我们就提到过，上光源最大是147瓦，下光源最大是41瓦，就是说它出力较大的其实还是这个上光源照天花板。当然我也比较推荐漫反射，因为如果开了下光源，我依然会觉得有点刺眼，这对于常年写稿不咋出去的宅人来说，就确实有点敏感。我之前就实实在在的会因为光线的问题而眼睛不舒服，换了它之后，在这方面就没有什么问题了，真的区别很大。然后就是它的入座感应，你们可以感受一下。就还可以，在一定程度上还是挺智能的。然后就是其他的一些功能，就比如说我设置的是按钮一按，它和屏幕挂灯一起亮起，然后我离开了工作室就会自动把灯全部给关了，就还是有一些智能联动的。不考虑价格的因素，我还是非常喜欢它的。而如果把这个售价放进来，我觉得它还是有很多可优化的点，就比如说金属旋钮的功能太少了，明明可以有更多的设置。然后就是色温，如果有一些别的选择就更好了。而其他方面倒是没有太多的建议。我看详细的对比上面，这个和之前米家普通版的差别其实主要集中在灯头的一个长度上，然后在其他方面其实不会有特别大的一个差距。所以我觉得这个 Pro 版本是更适合家里有2个小孩的家庭，或者像我们工作室这样有2个工位需要照亮的。不然我还是推荐大家购买普通版，价格会更优惠，而且灯头还可以调整，会更方便。而其他的一些智能的功能，其实按个开关就 OK， 或者搭配一些其他的传感器也可以很容易的做到，这个还是会更实在一点。但是现在它有了国补，我看了一下，它到手价格是可以做到3909，这个价格还是很香的啊。在这个价格里面，它其实没有什么缺点啊，都挺好的，都挺好的。而且在这上面也挺多人买了，有2000多个人买了，就还是可以，大家可以用这个价格去参考一下。咱们的这期视频主要还是和大家聊一聊大路灯这个品类的优势，以及它可以带来哪些实际的变化。就和传统的台灯相比较，它就确实可以带来非常 nice 的一个亮度均匀度，就真的均匀到很离谱，光线也非常的柔和，但带来的肯定是更贵的价格，然后体积大，不易移动，你布置起来也需要更宽裕的空间，这是一些很实在的点。就像我家里的小阁楼就完全不可能去放这么一个东西，有需要有空间的家庭可以买它。就确实就很提升工作的环境质量，而没有需要的小伙伴也和咱们一起了解了解这个东西。然后如果你也想搞这样的一个东西，但没有位置，其实可以换一个大一点的好一点的吸顶灯，其实这个效果也很棒。那么这就是咱们的这期米家立式学习灯 Pro 的长时间体验分享。最后如果有什么想我测的产品，也欢迎留言。我是云飞，那么记得点赞收藏，那咱们下期视频再见。